根本的创新的一些应用，是这个伸出手和实时。但是这个我刚才说的这3个方面，一个都是非间断性的，它带来价值，包括这个老的系统可以继续下去，也给他们带来价值。这就是责任的根本框架，我们所相信的这种框架。我们问了 NetWeaver 怎么样？网络编织器这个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其实全部都是，其实你们看不见，但是底下的这个平台仍然是那个 NetWeaver。我们把现有的那个网络编织器拿来了，加了2个维度，一个是 reach， 一个伸手，一个是移动性，才会更加扩展它了。还有实时这么一个维度。平台还是那个网络编织器，我们往未来看，我看到网络探知器。编织器还会让我们扩展，走到别的行业，让我们跟那个实时行业经历联系起来。知道这个，我们要多的2年来谈了永久性软件。我刚才说的每一个应用软件，因为它是非间断性，所以它实际上就是一个永久性软件在行动中的一个例子。我往未来看，我的许诺，我们往往面对一些错误的选择，因为有人说这个不能替代，还有这个软件必须淘汰，那么这些都是假话，其实没有这回事。你可以完全带来创新，而且你可以完全不打破这个现有的体制，可以完全在现有的系统上达到这个渗透率很高的移动性，而且这个不是需要淘汰什么设备，而是通过也不是说给一个企业建立一个新的东西，而是一个最好的几个企业联合起来的一个生态系统。我们这个新的时代会有新的智能、新的实现，把这个前台和后端结合，你是不需要做任何妥协，哪里都可以实现。我们这个就是无疆界的创新，这个无疆界的创新我们给你带来，那么我们就会带来无疆界的生意的机会。多谢。